听说你酒量挺大的啊，来走一个。嗯，行了，行了，我就二两的量。我这一会儿喝多了再出丑，那怎么我你这样人笑话？哎呀，海量，来来来，再来一口。嗯，不喝了，不喝了。嗯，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再来点，猴哥啊，再来点吧。嗯，行了，行了，不喝了，不喝了，你再喝喝懵逼了。你这老天爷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下雨，我去，我触犯天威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我得赶紧走，我得赶紧躲起来。哎呀，主任，这可不能说老天爷坏话啊！我就说了一句，他想拿雷劈我。儿子，大中午呢，该午休了，睡一觉吧。你让我睡我就睡啊，我才不睡呢。我让你睡你就得睡，我还治不了你了，你哥哥姐姐被我打伤了好几个了都。来给我揉揉肩。哎呀，姑娘这手劲儿见长啊。哎呀，捏得真舒服啊。嘿嘿嘿嘿，我感觉我现在已经是狗生巅峰了啊，我老金这辈子没白活。先别进来。你身上怎么会有别的猫的味儿？你上哪儿鬼混去了？没有。今天不说清楚就不许进这个家门。来来来，先进来先进来。两口子有什么回家再说啊，回家。你别管他，我不让他进来，你看他敢进来了，竟敢一晚上不回来，跟哪个小浪蹄子去浪了啊？反了你了还？给我说清楚，快点的。你不跟我说清楚，老娘今天饶不了你。你先进来，你先进来说，在外面解决不了问题啊。你让他进来，来，我看他敢不敢进来。给他十个胆子，哼！哎呀，你还真敢进来了！给我站住！你以为你进来就没事了啊？给我说清楚！哎，这一天天的，你还瞅啥你啊？两口子都开始打架了，走吧，你俩成不了。哎呀，真是太明目张胆了，还敢跟家里来，胆多肥呀！给我说清楚，听到没有？说了，不说清楚，你看我今天不弄烂了你？我知道错了，那就是承认了。你给我站住！我杀了你！你给我出来！我要婚礼了你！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吧。原谅你是上帝的事儿，我要送你去见上帝。你不出来是吧？行，咱俩就这样耗着啊，看谁耗得过谁。就一点商量的余地都没有了吗？啊，我知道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啊，我下回不敢了。瞅啥呀你们几头蠢驴，没见过帅哥啊？说你呢，咋了你也想来一下子？一帮大傻的，这么大脑瓜子里面没脑人。这个电视真不错啊，还有免费试吃。我先没样，先试吃个半斤，早知道这边能试吃，谁还花钱卖狗粮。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只要我不动，只要我装个某种玩具，他就看不见我。我的妈，终于过去了，这得亏我伪装的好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，哥几个干啥呢？啊，你们几个挺会找地方啊，在这儿洗澡呢。哎呀，这地方看起来不错啊。那个，我现在正式宣布加入你们，我也来一下子。哎呀，舒服！要不是看见你们在这儿洗，我还想不到这个小水缸有这个妙用呢。再来一下子，凉快，哪凉快啊？哪凉快？我都快热死个球了，哪凉快？哎呀！这有个小水坑啊。行了，这个地方我打算圈起来开发成度假村，你就负责给我卖票啊。行了，你们几个别洗了，都给我走。